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做出来会像这样子。啊，这大小应该没办法把情人关进去了 ，OK？ 把他的心关进去了，我们可以把我们的礼物放在里面，对，然后加上一个法国结，刚刚交的，嗯，哇哦，看起来就很精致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嗯，很用心哎，事前那个尺寸啊。大小啊，材质都已经想好了。当然要先想好啊，包括门要怎么做都已经有了。所以一开始呢，我们就先做鸟笼的底座。好，所以鸟笼底座就是这个地方。是，好，我们把它拿到这边来。底座，这是就是鸟笼。底座很重要，不然那个拉掉就很糗了。你东西如果放不住的话，这就是底座。然后我们就会做一个底座。那底座上来的这个上面呢，就是鸟笼的这个身体这地方。我们这两个尺寸是一样的哈。真的有门可以开耶？当然喽，这样才可以把我们的礼物放进去啊。那我们做一个18公分的。18公分，所以我就用的铝线折了一个18×18的这个铝线，正方形，正方形，所以因为它可塑性很高，所以我们可以透过了你手折，亦或者是我们拿尖嘴钳，尖嘴钳算是它做好协助你，协助我们去做一个就弯折的动作，好，就这样子弯折，就这样弯折，好，它就会变成了一个。就是我们要的形状。要量得很准吗？一定要18×18？因为它是手做啦，所以其实18.5啊，17.9啊都没有关系，因为它在于就是手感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先做好了底座18×18。但是很重要的细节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因为我们要把它连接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用尖嘴钳把它连接好，然后压紧，压紧。所以呢，这是底座的部分，然后这是上层。这个地方先做两个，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分解一下喽。好，这个线，它上面有很多个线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有事先呢，我们已经量好了尺寸。欸、我们看到这边其实门也先做好了，对，门也可以先做好。那门你可以任意造型，啊、对，那你可以完全是手做，你想怎么做你就怎么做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呢，我们把它打对折 ，OK， 就至中的位置。然后这至中的位置之后，我们就跟我们的鸟笼的底座摆在一起，这是至中的位置哦。好，然后这里呢，好，我们就把它扣起来，因为一开始是最困难的。一开始是最困难，而且给它转一圈这样子，转两圈，转两圈，好，这是比较稳，比较稳。然后这边呢也转两圈，好，你协助我喽。好，好，我们这样子会比较清楚。转两圈，转好两圈之后 ，OK， 我们用尖嘴钳稍微把它固定的很紧，压紧哦，压紧之后，好，我们再接下来呢，在这个对角，我现在在做的是再做一次吗？再做一次，我们就放在中间。把它扣起来了。好的。OK， 好，我们这边绕两圈，它完全非常手感，所以你不要太去介意说，尺寸是不是差几公分啦，1公分、2公分这件事情。它真的很好弯折哎。对，它可塑性很高，有没有？你体会到了吗？有。OK， 跟着做就有感觉。跟着做就有感觉哈。那记得哦，你看我们这个鸟笼的房子基桩已经快好了，这就梁柱。那记得要把它用尖嘴钳固定一下，固定。压紧，它才会定在这里。好 ，OK 吗 ？OK， 好，挺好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这是一楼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还有二楼啊。我现在盖二楼了。哎呦喂！哎、欸，我要盖二楼喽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上来吧。好，好，盖二楼喽。二楼喽。哎、欸，这是我们的二楼。好，上来二楼。好，我们预计在这里的话，好。那边那你固定咯，我固定这一边，所以一样嘛，再把它绕圈，一样再绕圈，也是绕这个绕几圈呢？这是什么？一样是两圈，好，绕两圈，我们的楼要盖一样高哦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绕好了吗？不一样高也没关系啦，有一种倾斜的美感。好，这就是我们鸟笼的，我们叫基桩好了，梁柱都出来了。OK， 就这样子。那当然了，一样要用尖嘴钳。把它定住哦，定住，它完全是手感，所以你不要太去介意说它是不是不工整之类的问题哦，没有这个问题。你把它定住 ，OK， 好，先四边出来了以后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再一样同样的方法，再把旁边加起来，加起来，了解了解，这个鸟笼就完成了，好，就会从这里，然后就变到这个地方，对，哇。
就可是这个上面也还有，这提把也是后来加的。嗯，提把是后来才加的。Okay. 所以它中间的过程是这样，非常有趣的。那我们礼物要在做好之前就先放进去了。嗯，不然它之后会不会放不进去？不会，你看、有开门就可以。我们有开门啊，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它是有开门的哦。好，开了门，打开。哇，我们的礼物就可以放进去。对，据说送完礼物之后呢，这个爱的鸟笼还有其他的作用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对呀、它拉出了这个礼物出来之后，它就很开心。播着音乐送给你送给他的书OK 看一下。其实材质的配搭很重要哈，这个是蕾丝，然后这个缎带，那刚好它是米色，然后它是绿色，那我们就把它中间呢就把它连接在一起之后，就这样子先把它绑拉过来。这是要绑一个什么结？绑一个很普通的平结就可以了。对，就是把它，这其实是一个底色的结的呈现啦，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底色。好，那 OK 了以后，然后我们就把它定在这里。啊，有没有很漂亮？对啊，好，加上去气势就不一样了。对，加上去它整个的花就很有质感。然后呢，好，我们就把它安插到这里面来，粘上去，它可以在非常短的时间。它就会固定住了，也是营造有一种花艺的感觉，花艺的感觉，有精致的感觉。OK， 好，但最后我们下一个现在时下非常流行的叫做永生花，永远的永，生命的生，永生，它是真的花，它是透过了一些很高的技巧，然后就让它维持这个样子。好，我们把它放在最重要的位置。就完成咯，就中间，就中间，所以把我们的礼物稍微布置一下，就很美咯，看起来就很漂亮了。